下酒大杀器，麻辣海螺丝。哎呦我，被掉了啊！啤酒准备好，老铁，绝对不用牙签的啊。倒不出来的三杯肉，看这能倒出来不？哎呦我去！哎呀，咋整的？那三杯肉就带点黄了啊！哎呀妈呀，不行的，这海螺肉2天不吃扛不住了。哎呀，这掉一个，整它，来个双击。八爪鱼还得是米鱼好吃啊！你们看见什么了？我看那个好东西。哎呀，八爪鱼的大米，爽！练技术的时候到了啊！活不好这个尝试，有点污哈。休闲食品，麻辣海瓜子儿，一场电影你嗑不完它，不信你试试。不能着急，这玩意儿，这玩意儿我很少吃啊。麻辣毛蟠肉，老实惠了，这也太实惠！哎呦我去，完了！哎呀，味道好极了，老铁。搂个大虾。有黄呢，但这个虾不好吃，这是冷冻的啊。瞅着个头大，果然不好吃。大虾是咱家的麻辣。对味儿，录长视频了啊！双击别忘了，老铁啊！老臭不咽的，不咽吐了。好几天没吃了啊！大葱啊，拌它。双击老铁，捞它，没啥味道啊！来点我家神秘辣油，捞它，双击，让人兴奋的时候又到了，我的老铁啊，要掰奥龙啊！老这个抬神儿，哎呦我这有货！先给个双击再欣赏，老铁。一口很满足。双击，章鱼腿，最美的大腿2条，1条怕你输我了，老铁。来看个头行不？不去。双击，白胖子，好几天没吃了啊，受不了了。老铁你呢？我是扛不住诱惑。
先给我个双击，再欣赏，好吧，老铁。双击。